你是不是从来没有爱过我？你是不是从来没有爱过我？撒着雨呢，别站这儿，我们进去说。我们分手吧。为什么？出什么事了吗？我爸的工地出事了，死了很多人，我爸也死了。他们都说这是我爸的责任。这么大的事，你怎么才告诉我？别怕，我会陪你挺过去的。这个工程是你父亲的，我爸的死跟你父亲有关。我明白了，你恨我。我不恨你。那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因为我们太年轻了，这件事情我们扛不过去。我不想因为这件事毁了你的人生。我的人生已经被毁了，我宁愿毁了也不愿意放弃你。叶医生，等我长大了就能扛得住。往前走，我在未来等你。你是不是从来没有爱过？你是不是从来没有爱过我？我从来都没有停止过爱你，从来没有。早早听听声。忘了对我说。